老板娘，来，喝羊汤？我不是喝羊汤，我想是今天吃点别的，先补一下。补一下，来个羊蛋。行。我给你整根边。再搞根边，搞个羊蛋，先炒一下。你搞汤这不就什么了吗？我觉得哥你的那个，我给你羊蛋，我给你切2半，羊边我就给你蒸着。我给你多煮会儿，你得生啃。生啃啊？生啃了之后，我怕你今天晚上就得连夜回老家。来个蛋，来个蛋，来个边。来个边。哎，对。行。这是效果有那么好吗？效果反正是非常的嘎嘎一拉出来，就是。刀工快拜达。吉祥3宝啊！内腰叫他吃了，要不指定是吉祥3宝。内腰是大红吃了？哦，你老公吃了？哎呀，我明白了，让你老公一吃我就明白了，啥也不说了啊。这个一会不能言传。对，一点都透啊。倒一杯。好。哎，李哥，大黄，哎，李哥，大黄，咱又到了这是猪圈大集啊。我想补一补。你想补什么？我想补一补。羊宝贝啊，有点虚感觉的，坐火车坐的。赶紧去吧，这个来个枪林弹雨，立马就补回来了。他补过，补过头了。没事，赶紧补，把你的腰补一补。老板娘，来，喝羊汤？现在你们还干这个集啊？哦，3个集啊？3个集。不是，我不是喝羊汤，我想是今天吃点别的，先补一下。补一下，来个羊蛋。行。我给你整根边。再搞根边，搞个羊蛋，先炒一下。你搞汤这不就什么了吗？我觉得哥你的那个，我给你羊蛋，我给你切2半，羊边我就给你蒸着。我给你多煮会儿，你得生啃。生啃啊？生啃了之后，我怕你今天晚上就得连夜回老家。不是，我更吃不下，你还是切炒一炒吧。切炒。不是来个蛋，来个边。来个边。哎，对。行。这是效果有那么好吗？效果反正是非常的嘎嘎一拉出来，就是。主要是坐车坐的吧，这2天坐火车坐太多了，有点虚。不要紧，你只要是虚。主要是我这几天坐火车坐的太多了，几千公里，有点虚吧。虚不要紧，虚你找我就找对了。恢复那个正常的就行了。8倍的状态。那个不需要了，只要感觉到没那么疲劳就行了。爸，这都是新鲜的。哇，这还贴个刀花还。先考虑支付收款95元。哎，老板娘，听你昨天说你能喝点，那今天你陪着我，咱比划呗，咱少喝点，不喝多啊。咱2个人喝1斤啊。我听说你早上喝了。我那个不喝酒，滴酒不沾。我是好孩子。不，喝半斤，一人喝半斤，我们2个喝1瓶。要不我多一点，你少一点可以，好吧？我只能陪你切上一口，我得没事切肉，我万一切点手怎么办？放点葱爆一下呗。爆一下，炒一下。行不？好。放点葱爆一下，把这大葱爆一下啊。找葱一爆，小味挠一下子就上来了。小味上来了。对。又好吃。还对身体还好，又好看，还有补。对。这葱，哇，还有这样啊！我的天哪，哟，这刀工必达。哎，可以啊，刀工快拜达。也不叫枪。吉祥3宝。对，吉祥3宝。吉祥3宝啊。内腰叫他吃了，要不指定是吉祥3宝。内腰是大红吃了？哦，你老公吃了？哎呀，我明白了，让你老公一吃我就明白了，啥也不说了啊。这个一会不能言传。对，一点都透啊。切点辣椒啊，青椒。大家不要。老板，我今天跟你老婆一起喝点啊。好嘞。行吧？不介意吧？你别把我老婆给放倒了就行。还干活呢是吧？对，还要干活呢。没事，放不得，她随意喝啊。大家不要问为什么，我就只能说我不卖，我就只自己吃。你还是左撇子选手了？左撇子。我没注意。聪明，是本来就聪明啊。聪明绝顶，头发都快掉毛了。来，哇，
羊宝贝儿吉祥3宝啊！这老板这颠勺技术。差3分没考上蓝翔技校。啥？差3分没考上蓝翔技校。哦，差3分啊？对。哎呀，我才差多了，那就。老板，说心里话，这个吉祥3宝效果还真不错吗？挺好吗？谁吃谁知道。哦，对。大家好，我李哥啊，咱今天又来到了莆田大集，这老板娘啊，很豪爽的啊。今天不是这几天坐火车坐的太久了，有点虚，有点疲劳。听说这个也吃点补一下啊，也没有别的意思，就是更加健康一点身体啊。这个身体好，温补，温补的，不是那大补啊，这个意思。昨天呢，老板娘说能喝点，我今天咱也不，她早上喝了，人家还要。我得干活，等会就上人了，这10点了。我们2个就是喝这一瓶嘛，她能喝多少喝多少，喝一杯我喝一杯，我就多喝点，少喝点，好吧？好，先上一下。大家，好。给弄个3碗汤。行。倒一杯吧，先。好。倒一杯。好。全用的。好嘞。少喝点行，喝多了不好。适度喝酒有益身体健康。对，能喝就是不尽量的少喝一点，是吧？对呀。好，我们就来，先吃口菜吧，要不然。行。吃羊宝贝儿。吃口羊宝贝儿。这个有一种罪恶感。不罪恶，我尝尝什么味儿？我看我自己切的是花。哎，你跟吃水果一样啊？啊？不要笑，一笑不行。挺好吃。给我力量吧。来。这酒还真不孬呢，这酒不好，不错。这酒非常绵柔。你干了？不行，我的怪忙，我就给你2岁钱，你来了，你那么远来的不好意思，是吧？那你也补一下吧，这也。我吃点葱花吧。那我就吃点盐水吧。你看都是肉在地下的。在下面了啊。你尝尝，你吃个羊宝贝尝尝。我吃羊宝贝还是有点罪恶感。好吃。很少的力量。我先拿瓶水再喝。你喝了酒都要喝水啊？对。干是吧？哎。行，我一喝水都喝不下了。来，你都倒干了，我也干了它吧。喝吧。感情深，一口闷。其实我早上也喝了。你喝了？喝了，你行，我看你酒量很大。没大红大。你看我们在横店那时候，反正我们2个人1人1瓶，就跟没喝一样。老村长的。可以。但是宵夜时间啊，中午不喝，我中午2个人喝1瓶，宵夜时1人1瓶以上。白天少喝，晚上可以多喝点。我想让你多喝点，你还要忙是吧？我先喝一点就行，先尝尝这酒有什么味儿。老板娘，等你们哪天不出急了，我们就好好的，还有你俩，我们就好好喝一下。可以。搬一箱过来，好吧？想吃什么菜你们有空上俺家，喝个不醉不归。你家就是住前镇的吗？4来里路。4来里路。你方便的话也行。离梁球远吗？离梁球就远了。咱是住田。他是住田镇，一个镇。那就20-30公里呗。14里路嘛，刚才说的。14里。不远。5分钟，开车5-6分钟。可以。喝酒打车。这块就是羊鞭。要吃就得吃羊鞭、羊宝贝。你吃的时候是不是有跟碎骨一样的？吃碎骨一样的。对。好吃。我给你这边吃，我今天捡你光了。你也舍不得吃，还哪有？我试一下这宝贝是吧？把羊宝贝切的刀花来了。
对不起啦。行，哎呦，对不起了，对不起了啊，没办法。哎，它这个羊宝子软了吧唧的，这个羊肝又跟脆骨一样。都是蛋白质。稍等。我看你现在喝的也上来劲儿啊，你想喝点了。哎，我脸都红了，上脸了。少倒点儿。你倒这些啊。稍等。我把这些说它吧。行。说养个羊宝贝连那个羊三宝，呀，这1杯了。哎，1杯，发菜酒够它。老板娘在你面前绝对不能牛背能多的，我必须一口干它。一口干它。这个小吧，我这个这碗。你说这碗。这味道这紧这个哈。这看来球了是吧？有不酒看都喝不了。你要尝尝，因为这挺大。行。俺领1的。哟，这是1555年的酒。1558年。它这个建厂是58年。没有拥有这款酒，从明朝就开始有了，也就是这个年限。对，你们家种果树没有啊？没有啊，有山楂。山楂。我们娘就给大约嘛，要不你明天就给我点过来是吧？